那我们现在来看这个 Canon EX1QL 那这台有这个镜头保护镜这原本持有者镜头保护镜，然后这个是原厂相机背带这边有写Canon Japan 有日本的然后有这个原厂的镜头保护镜头盖还有它的这个镜头。那这个之前也有介绍过了它这个是比较特别的镜头可以看一下，它是从这边可以拆，还可以看一下，这个以前有介绍过了这个大家可以自行上网去看它的这台型号了，它这个比较特别了，这台型号比较特别所以就不多讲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在镜头快门正常可用，可以看一下，快门正常可动，变换快门速度，快门正常可动，那前后皮革都是正常贴合的，那这个是这个我们很常收到日本相机这个就很常他们日本以前他们很常这样自己贴一个名字这他自己贴着这个名字那我们也没有去做去除了如果你觉得得标者如果觉得要去除，那您再自行去除我们就不做这个额外的这个动作那来看一下它的这个金属机壳的这个部分看一下金属机壳金属机壳上面跟底部的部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底片室底片室这边拉开我们来看一下底片室的这个部分那个快门帘都还正常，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都正常好，那以上就是这台Canon EX1的这个视频好，那如果当然你想要来预约来店里面来看，那也是可以把这个镜头保护镜装回去这个原本的镜头保护镜我们也把它装回去好，这样子一整套好，谢谢。